我在学校，在清华是吧？对对对。OK，你最近怎么样最近好像没啥事儿，就感觉也没？OK。什么科研。我先说一下那个 David 那个东西啊，就是那个是我和 David，我之前问 David 的一个问题，然后就是我印象中我跟你和 Rich 篇框他们的文章对吧？对对对，然后我们那个是做 tensor 什么 sampling 对吧？对对对。然后那个我印象中前一阵我写了一篇就是关于就是 linear regression 的版本，也是做那个 quantum sampling，然后你可以去看那篇文章，那篇文章应该在 archive 上。然后那篇文章我们做的时候，我们并不知道怎么 solve Lorentz approximation，所以我们没写。然后后来我去问了你，然后那个但我觉得可能是可以 work 的，但是我不是很确定。然后就是那个 overleaf 呢，看到对吧？对对对，然后这个 provide go 呢，我已经打出来，然后它的具体一些怎么 solve 呢？就是结合电和我写的那个思路，应该是我们可以 doing something 的。你现在需要做的事情是先去把那个说的内容呢，至少都让它打在 overleaf，把你把它打在 overleaf 上，然后把那把把把我文本身上的文章呢，至少都去读一读，然后。他那个邮是按照他那个你给我发的截图那个邮件，然后他说的一些东西，然后再去给他打进去。对，你自己去理解啊，你自己去哦，好。按照他的邮件的理解，这个已经比老师在跟 meeting 里面给你瞎逼一些话好多，对吧？对对对他至少邮件里面给你写了个白纸黑字的思路，然后 idea，你只需要把这个 idea ，OK，看懂，变成一个 paper 就可以了，对吧？啊对，就是对你来说以后可能申请也会好一些啊。啊 OK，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接下来我觉得你可以先 focus on the project。我觉得这个 project 应该，我的感觉，它如果可以 work 好一两周，应该就可以写完啊。然后，我建议你先看一下，然后整理一下思路，然后明天后天可以来找我 meeting 一下，然后来问问你哪不懂的话，我们可以 overleaf，就是你把那个，OK，啊好去，OK。看一下，然后就是你可以，反正你 overleaf 尽量多写点字，能写多少写多少，你也可以问我一些问题都可以。然后到时候明天 OK，或者后好天，的然好后的，你问完我之后呢，然后就是如哦果，OK 的你觉得哪地方还有一些就是技术性的问题，我们需要解决。，OK 好的对，这是这个 project，这个 project 你大概听懂要干，OK，啥了吧？哦，我听懂了，对，就是接下来的一两周，我觉得先把这个 project 做出来，至少搞明白这个好 project 可好不可以做。我觉得这，OK，OK，是就是如果它可以做的话，我们正常赶紧写；如果它不可以做的话，我们就换个题目。OK，我有一个别的问题。你最近看了我那个老师与破防系列视频吗在 YouTube 上，？YouTube 和 B 哦，站都有。我最近没刷那个 B 站，好像，OK，YouTube 上哦，也没有有看到，YouTube 上，OK。也有。你没看 YouTube 吗？最近对，最近没怎么刷视频，可能在？OK，知乎你去刷看的看比那，较你多。去看看那个老师与破防系列视频，OK，你回好去反复去看一看啊。，OK。我想知道为什么学生会问我哲学问题，这是第一。第二，为什么学生会焦虑？第三，他们焦虑了，我做些什么能让他们开心一些？就是你应该是过来人，你回去把这个事情做一个 slide 给我讲讲。OK 的，对你听懂了吗？，OK，不然我就要为这些学生折磨的破防了，我就没有时间帮你想题目了。我希望你们来挽救我的生病，知道吗？我明白了，明白了。你去把那视频每一个点开看，你就知道多离谱了。你自己去看一看，这都是学生他自己问的问题，然后，你自己去点开看一看，你就知道那是他妈多离，真的离谱开，离谱他妈给丢下，离谱到家了。我跟你说，真的是。我现在就行，自己去看一看啊，因为前两天你比较忙，我也没空整。然后我就说，要你主要也不在一个时区，我经常就把对你对，一直在抓来，然后给他们去。现在基本上有一个正学好，生问这些哲学问题，我就解决了。我下午正好上那个水课，我正好上课上直接看了。对，你把那个老师与破防的那几个视频反复每个视频，我建议你反复读看三遍啊。好吧，那个在 YouTube 上有，你就在 YouTube 上，你把 YouTube 看三遍，然后你再去 B 站把评论再读一遍，读好好读几遍，然后做一个 slide 告诉我你的感想，把我刚才说的一个问题给我解决一下。就是学生为什么焦虑？学生为什么会问老师哲学问题？对，以及我做什么，在他们焦虑和问哲学问题的时候，我做什么或者说什么，让他们 feel better。还有就是，如我应该怎么调节自己的情绪？我需不需要看心理医生？但这个你可能并不能给我什么指导。心理医生，其实有的时候看心理医生很有效。学生们我已经，OK，快被这些学生折磨的无语了。你知道吗？有学生跟我说，跟我 meeting 说要 share slide，然后老师说，老师我不知道怎么 share 屏幕，但是我的 Zoom 对里对，面没有 share 屏幕这个选项。确实有的时候父母没有设置屏幕选项，可能这个我得反复进一波。但是我把管理员给他了，他依然没有。行，给我记一下。OK，三个问题。OK，正好下午上水课的时候把视频都刷一遍。对，你接着去，你刷的时候，建议你把 YouTube 的视频看，因为那个 B 站的视频是没有，只是一个 subset 的啊。然后，但是你有些评论你可以在 B 站评论多一点，有些视频你可以在 B 站看看评论啊，为什么？也有可能，也有可能。对，哎，对。我们访问 Google 了，但是其他一些东西还是看不了。然因为后 Google 和 YouTube 不是一个东西吗？就是 YouTube 看不了，但 Google 可以上，就很怪。对对，但问题不大，我直接手机热点都 OK 的，已经找到解决办法。OK，你把那视频好好看看，你就知道它有多离谱了。OK，行，然后那个有时间把这个 project 好好做一做啊。好的，OK。那就这样，行，OK。拜拜。谢谢，拜拜。拜拜。